台中后里最近三不五时都会闻到进港的臭味，居民怀疑是中科后里园区的科技厂排放着不明的气体。地方是邀请到环保局到场会勘，安装监测器，要把污染源抓出来。 台中后里半暝天顶有白色的烟，阁真臭，和附近的乡亲拢挡袂牢。味道迄个塑胶味啦，足侪届啊啦。应该是想说，园区在这里除了提供就业机会啊，可是也不能影响到我们周遭民众这个生活的权利。有怪别所在是伫中科后里园区一间科技厂的附近，不过台中市环保局一个考察，并无发现有啥物问题。 民意代表甲18里的里长到现场会勘，要求到24小时影像监测器彻底找出原因。这个是直接冷却水塔出来，它并不是烟囱哈。但是不过有这个疑虑，我们就24小时盯着它看。东部国驾驶机动式的影像监测仪器，要保护民众的健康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